哇，小风真爽啊！今天开着车出来赶海啊，来到一个特别远的地方啊，月有点大，瞧小月，这一香港老带劲了。来个特别远的地方是来干啥呢？来撬点海蛎子。一个粉丝找我要50斤海蛎，太多了。我们那边市场上的货他们都不新鲜，我就跑这边来给他专门弄一点，专门撬点新鲜的给他发过去，让粉丝吃的好好的。呀，怎么又这么多小螃蟹啊？都死掉了，都在沙滩上死掉了。这还有一个，哦，这是2个还一个？哦，2个。这个行，藏起来不能让人看见。羞羞啊！好多这种螃蟹，你看，好多渔船扔的，好浪费。Hello， 过来了。那地方很远啊，得走过去。换这个岔库啊，趟过应该潮退的还行，退的很低了，趟过去多撬点海蛎子。工具都备好了，就等着敲它了。到了啊，到了敲海蛎子的石头坝上了，敲起来，冲啊！哇，上来了。这个给粉丝送的话就得弄大的，敲一敲，精挑细选一下，敲碎了。稍微小一点还行啊，弄回去。小的敲出来自己吃了，大的留给粉丝。这个可以，非常不错啊。这小的就放这养养，太小的不能要，要了没啥肉，你弄回去之后又可惜掉了。这还行。炭烤大生蚝，这下面有没有大的？我想弄几个大的，太小的话不好看，拿不出手啊，松不出手去。来，这下面试试。哦，果然有大的，这就行了，这很办事了就。下面有大的，弄点大的。没退，这潮没退下去啊，没退得了啊，不好。敲大的，挑一下。你看这肉都挑下来了，太小了。这个比这个还是小。哇，有鱼呢，我好多鱼。敲到这儿，把这一整个都弄下来之后，直接敲就行了。嘿，大块的。行，看肉多不多？这个不行，这个就没多少肉了。这个还将就，这个还将就，可以。我把桶弄过来，还是一如既往的硌脚在上面。敲不碎。这种能吃吧？这个挺肥的，你看，很肥。挑一个小的看有肉吧，没肉的话就不行。给人寄过肉没肉，人家会说的。有肉的，有肉，很嫩的肉啊，不错。把这多余的给它敲了去。
棒啊！都弄出来了。这生蚝太多了，有想吃生蚝的，直接过来弄就行，不用去买，也不用去海鲜店里吃，多的是自己煮的更好吃。放点那个粉条，放点蒜，烤好放点锡纸，在烤箱里烤一下，可好吃了，好鲜嫩。这辣椒苗怎么都飘下来了？这怎么回事？被浪打过来的吗？看着，辣椒苗，看着和啥一样？和吃的那个东西叫菠萝吧？和菠萝一样，不是菠萝，叫什么？柚子，和柚子一样。好想吃，但是这是生命，不能吃啊，把它放掉啊！当，没敢弄太多了啊，太重了，提不过去啊。我们两个人换着吃。行，回去加工一下，给粉丝发过去了啊！祝他吃的愉快，拜拜。